Hello， 大家好呀，我是陈十七。今天呢，我们要来拆最近热度还蛮高的 Pinot Jelly 三代这一套的反响非常的好啊，据说设计的很棒。它叫做今天心情怎么样？所有的人物呢，脑袋都是半透明的，里面会有各种各样的东西，代表了不同的心情。那我今天会按照由轻到重的顺序来拆，它们的具体重量会放在评论区。12个基础款，2个隐藏，我非常希望能够拆到大隐，它是一个全透明的。先来看第一个，它放起来有点声音哎。其他也有隐隐约约的声音，但是声音不一样。那我觉得它就是明和了，全系列最轻，声音又非常的明显。这支叫做多重人格，那这个名字很好理解了，全透明的身体里到处都是这个一个个迷你版的 Pinot Jelly。 哇，它有多少个人格，什么颜色的都有，分别代表了不同的情绪，不同的个性。然后这个透明的身体仔细看，里面是有这种银色的亮片。另外呢，还有一个小号的配件，是一个迷你版的 Pinot Jelly， 是一个蓝紫渐变的颜色。哇，今天好开心啊，第一个就拆到了大隐藏。哇，打开来都好高兴。今天只要不替换掉这个封面款，还有这一只，其他都好说。这一只拆到了叛逆。哇，你们看它透明的脑袋里有一颗定时炸弹哎，然后它整体的打扮也是非常朋克的感觉，身上有很多铆钉，旁边还有一捆炸药的配件，整个给人感觉非常暴躁，随时都要爆炸。这一只晃起来又有一点点声音了。这个好可爱啊，是个小天使。这只叫做爱慕，看它的配件，它是一个丘比特，对不对？所以脑袋里呢都是这种粉红色的小爱心，头上呢有一个天使的光环，背后还有一对翅膀，整体这个白色的部分都是这种珠光的感觉。哇，身体也是透明的，这只让我看着心情也非常的好，治愈系的爱神。这只没有声音，它叫做淘气。哇，它的脑袋好漂亮，你看有这种不灵不灵的小碎片哎，感觉像在什么生日派对一样。然后脑袋里呢有一个做着淘气表情的小气球吧，一面是 wink 的表情，一面呢是一个微笑的表情，头上还戴着一个小帽子，嘴巴里吹着这个不知道叫什么，就是会卷来卷去的，还有一个小丑的红鼻头，整个看着就是非常的欢脱。另外有一个玩具配件，就是按一下它这个拳头就啪打出去了。这只也没有声音，它叫做幸福。它的脑袋里呢也是这种碎球球，但因为是那种毛绒的材质，所以晃起来是没有声音的。它的配色让人觉得非常的温柔，非常的放松，头上呢有一个云朵的小发箍，像两根天线一样，背后背着一个云朵信封的小书包，像是一个可爱的小信使，身上也有这种蓝天白云的图案。那它的配件呢就是一个软绵绵的棉花糖。哦，这只有声音咯。这一只叫做伤心，我们的 Pinot Jelly 在哭泣。你看它的脑袋里都是这种雨滴形状的小珠珠，头上呢顶着一把雨伞，这个雨伞是可以拿出来的。然后整体身上的话呢是一个白紫的配色，有波点的图案，透明的脚上面呢也淋下来了雨水。然后它有一个配件是一个晴天娃娃，这个晴天娃娃头上也淋雨了，有点看起来不高兴的样子。的确这一只看起来跟前面的比就会有一点点 emo 的感觉。这一只也有一点声音，但不是特别明显。这一只呢我拆到了愤怒。哇，它变成了小恶魔的样子，所以这一定是一对 CP 对不对？它的头发里竟然都是一颗颗的骷髅哎，然后因为这骷髅体积比较大，所以它这个珠珠晃起来的声音会闷一点，不像别的这么清脆。头发呢变成了火焰的造型，还长出了一对恶魔的小脚，穿的倒是挺好看的，还有一个西装的小马甲，仔细看还是这种金属漆的颜色。哇，背后的翅膀还有它的裤子也是这种黑色的金属漆，还有一个恶魔专属的三叉戟。哇，这只感觉还挺帅气的耶，让我想到了地狱使者。这只也有声音，这只叫做束缚，它是一个提线木偶的造型，配色还是非常好看的，戴着一个红色的毛线帽，然后它透明的脑袋里呢都是一块块的积木，旁边连接着它的手脚呢就是一个操控的提线，鼻子也变成了这种木偶的形状。然后我觉得蛮有意思的点是它的背后有一把小锤子，它是暗示想要打破这个束缚吗？这只的声音比较细碎一点，它叫做心碎，仔细看脑袋里有半颗很大的爱心就已经破碎了，然后剩下的呢都是这颗爱心破碎下来的小碎片，所以它的声音咬起来是比较细碎的，整体呢也是一个比较温柔的这种淡紫色配色。这个大大的贝雷帽上面还贴了一个创可贴，然后它还有一个小配件，里面也是一颗碎成了两半的小爱心。感觉它跟那个下雨天的伤心还挺配的。还有三只了，我的封面款还没有拆到，有点害怕。这个也有一点点声音，
好可爱，它叫做冷静。这一只我拆出来有眼前一亮的感觉哦。你看它的头发包括手都是这种冰块的形状，那不用说它脑袋里就是这个晶莹剔透的小冰块啦，感觉还蛮好看的。然后它的打扮是有点像爱斯基摩人，穿着厚厚的棉袄，是一个黄橙的搭配，这里还有一些小花边。另外呢还有一个冰淇淋的配件，这一只在夏日里看到真的感觉还挺凉爽的哦。这只有点鼓哦，前后这里是有点对顶的，会不会是我们的这个封面，因为它戴帽子，然后也有一点点声音啊。封面看起来好有春天的感觉啊。这只呢叫做开心，整体的配色呢也非常的明快，它的脑袋里就是一朵一朵的雏菊吧，头上戴着一个亮面的这种小草帽，背后背的这个小包也很可爱，像是一个太阳花荷包蛋，然后这个篮子里也是它刚刚采完的小花。这只我很喜欢耶，我觉得如果它做成大娃应该也会非常好看。最后一只了，我们还有哪些没有拆到？一个害怕的小幽灵和焦虑的猴子都行吧。哦，这个也不错哎，比我想象中好看。这只它叫做恐惧，所以它的衣服呢就变成了一个这种小幽灵的形状，但是看起来竟然有点可爱，脑袋里仔细看的话也是几个小幽灵，好可爱啊。这只看起来还有点高级感，不知道是不是因为黑白的配色。然后它的配件是一个看起来瓦数很强的手电筒，打开手电照亮前方的路，你就不会害怕啦。好了，我全部拆完了，我还蛮开心的，我不仅拆到了隐藏，而且它替换的那只叫做焦虑，我昨天才在跟你们说我焦虑的这件事情，然后今天我就没有抽到它。它会给我一种比较正面积极的引导，就是焦虑这件事情会离我越来越远。然后说回这套娃娃，我的确拆完了还是感觉蛮惊喜的，我感觉隐藏在这些娃娃之中好像显得没有那么明艳动人了。那今天的视频就这样啦，希望你们会喜欢，也祝大家都抽到自己想要的款式哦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